比如说做饭的菜会放在一层，然后剩下的饭会放在一层，然后或者说我平时要带出门的，比如说咖啡啊，然后一些饮料啊什么的，又会放在一层。用频率高的就什么或者保质期短的就放外面嘛，然后什么干货之类的就放里面一点。不太会吧？一般就是看哪里先哪里。每顿饭都会要用它，所以就是如果用完了我就会再买。鸡蛋吧，鸡蛋是消耗很快，消耗很快。一般都直接买2盒，一盒20个。Oh, ok. Voyons oui. Ok. Ah, bière. L'eau, ok. Ok, citron vert. 就以前送的，但是因为没有什么吃的场景，所以放得很久。它这个东西也是卖很久了，去年刚刚搬进这个家没多久买的，现在已经快小1年了，然后也没有扔，也没有吃，也没有打算要吃它的意思。黄油会少用，少用。但是我会总用。好的。因为黄油我做的蛋糕一般很少会用到黄油吧，像你看这个快过期了，明天过期，我现在才知道。可能跟性格有关系吧，就是反正就是乱中有序，反正这个我家头也乱乱的，反正就是不太爱收拾。因为最近天气太热，都没做饭。唯一的用处就是它可以冰水，状态是息息相关的。因为如果生活状态好的话，压力小，就比较有心情自己做饭和买东西。而如果我平时很忙，或者说状态不太好的话，就没有那个心思去做。冰箱算是一个共享空间吧，对我来说，我不介意别人打开我的冰箱，但我介意别人私自乱动冰箱里的东西或者使用。我觉得冰箱不是私密空间，因为就你冰箱里肯定会放水、汤这些东西，就客人来肯定会给他拿嘛，然后客人自己打开也无所谓的。就冰箱还是比较私密，一般就算来人了也不会说让他们看到冰箱。最常用的东西，首先我会喝它，其次冰水的话，做蛋糕的话，因为你打发奶油你需要冰块，是，这也是非常重要。反正我觉得冰水对我来说很重要的，因为我自己也很怕热。因为我是武汉人，所以冰箱里有很多芝麻酱非常正常。那就是还有一罐芝麻酱。那就是你还是很在意家的味道，还是比较在意吧。无糖可乐啊之类的，这是什么苹果醋啊，也就是说比较健康的饮料就行。